你知道那个猫，就跟看变态一样看着我说：“你自己都会，你买我干啥？这是。”而且就像父母一样，我还会按照自己的喜好打扮它，根本不理会它的想法。我们给它买了好多小衣服，你知道，我家小猫现在有可以穿成小狗，可以穿成小猪，可以穿成小恐龙，它甚至还有一件小猫的衣服，一个帽衫，上帽子一摘还是小猫的，谜底就在谜面上，这是。我还拍了好多它穿着那个小裙子的照片，发到了我的家庭群里边。我说你看可爱不？结果我妈发了一张我小时候打扮成白雪公主的艺术照，你小时候也很可爱啊。我说好了好了，妈妈不要说了，好吧哈，想你了。过2天回家帮你把手机格式化一下啊。